大家早安，我们要去上学了。今天好冷，今天超级冷了，已经长裤、长袖、长外套全部出动了，还是非常的冷。明天要戴帽子了，好冷，好冷，好冷。好，换边，换边，你走这边，要过马路了，你要躲起来。好冷哦。好冷，好冷。哦，这非常有冬天的感觉，真的就是冬天，冬天就是这样，手露在外面跟脸在外面都好冰。气象报告蛮准的啊。我的鼻子都好冰，然后加油哦！哦，爸爸爱你。到教室就比较温暖了，到教室很多小朋友挤在一个房间里面，就像企鹅一群一样。很冷的时候，他们挤在一起就很暖了，就变暖和了。还有50秒，哦，好冷。到前面，到前面去，还是在这里，这有柱子，我们在这里躲风，好不好？在柱子的地方躲风，这里，这里有个柱子，躲在这里。好像汽油一撮。对，汽油一撮，我在，真的好冷哦，哦、嗯，好冷哦。我在柱子后面，这里有个柱子，有防护罩，你把手伸进我肚子里，也可以啊，好，也可以。要起鸡皮疙瘩了。对啊，我们把手放到我的。好冰哦，你的手。不要去挖我的肚脐啊！可以放进去，但不要挖我的肚脐。我怎么闻到有人抽烟的那个烟味？没有看到有人抽烟。应该是不会了，这么多小朋友的地方。哇，这台车，红色的车，好特别哦。哦，它的外形好特别，没有看过这种车。前面那个姐姐叫彤彤，刚刚她的同学叫她。她还穿背心。对啊。嗯、我们到了老位置，老位置这里，这里，我拿口罩给你。口罩戴起来也会稍微比较不冷一点。哦，啊，爸爸爱你。这样没办法走路，学习要认真，好、哦、要开心哦。拜拜。拜拜，下午见，彤彤拜拜。中午见，我讲错了，是中午。上学了，今天好冷哦。
祝福大家健康平安快乐，大家拜拜。